窗外的寒风呼啸着，卷起地上的枯叶，拍打着玻璃，发出细微的沙沙声。林晓蜷缩在柔软的沙发上，身上裹着一条厚厚的毛毯，手中捧着一杯冒着热气的茶，茶香在空气中弥漫，温暖的气息让他感到无比舒适。烤炉上的肉串正滋滋作响，油花四溅，香气充满了整个房间。他轻轻吹了吹茶面，抿了一口，热流顺着喉咙滑下，驱散了体内的寒意。电视里播放着天气预报，主持人正严肃地提醒市民注意防寒保暖。林晓瞥了一眼屏幕，嘴角微微上扬。他庆幸自己今晚不必外出，可以安心地待在家里。屋内的暖气开得很足，与窗外的严寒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他伸手调整了一下烤炉的火候，肉串的香味更加浓郁了，引得他忍不住咽了咽口水。林晓拿起手机，随意翻看着社交媒体，朋友圈里满是朋友们抱怨天气的动态，有人晒出冻得通红的手指，有人抱怨公交车迟迟不来。他轻轻笑了笑，放下手机，目光落在窗外的夜色中。路灯下，雪花开始飘落，像无数细小的精灵在空中舞蹈。他突然想起小时候，每到下雪天，父亲总会带他去堆雪人，那些回忆让他心头一暖，但随即又被现实的孤独感冲淡。他摇了摇头，将思绪拉回当下。烤炉上的肉串已经熟了，金黄色的表面泛着油光，令人垂涎欲滴。他小心地取下一串，咬了一口，肉质鲜嫩多汁，调味恰到好处，满足感油然而生。他闭上眼睛，细细品味着这一刻的宁静。屋外的风声似乎也变小了，只剩下烤炉偶尔发出的噼啪声。林晓站起身，走到窗前，望着外面被雪覆盖的街道，偶尔有行人匆匆走过，裹紧大衣，低着头抵御寒风。他突然感到一阵庆幸，自己不必像他们一样在寒夜中奔波。回到沙发前，他又给自己倒了一杯热茶，茶水的温度透过杯壁传到手心，暖意直达心底。他拿起遥控器，换了一个轻松的综艺节目，主持人和嘉宾的笑声充满了房间，为这个寒冷的夜晚增添了一丝欢乐。林晓靠在沙发背上，放松地叹了口气。这一刻，他感到无比满足，仿佛所有的烦恼都被隔绝在了门外。烤炉上的肉串还剩几串，他决定留到稍后再吃。茶几上放着一本他最近在读的小说，他随手拿起来，翻到之前折好的那一页。故事正进行到高潮部分，主人公面临着重要的抉择，林晓沉浸其中，忘记了时间的流逝。窗外的雪越下越大，但屋内的温暖让他感到无比安心。不知不觉中，时钟的指针已经指向了10点。林晓合上书，伸了个懒腰，他走到窗边，拉上窗帘，将寒冷的夜色隔绝在外。回到沙发前，他关掉了烤炉，收拾好茶几上的杂物。今晚的宁静时光让他感到身心愉悦，仿佛重新充满了能量。他走进浴室，打开热水，蒸汽很快弥漫了整个空间，温热的水流冲刷着他的身体，带走了最后的疲惫。洗完澡后，他换上舒适的睡衣，躺在床上。屋外的风声依旧，但他已经听不见了。他闭上眼睛，很快进入了梦乡，梦中依旧是那个温暖的房间和滋滋作响的烤炉。林晓坐在窗边，望着外面飘落的雪花，思绪渐渐飘回了过去。那时他和陈浩还在一起，苏晴是他最亲密的闺蜜，三人经常一起聚餐，分享生活中的点点滴滴。林晓以为这样的日子会一直持续下去，直到那个下午，他提前回家，撞见了不该看到的一幕。陈浩和苏晴紧紧相拥，脸上带着他从未见过的甜蜜笑容。那一刻，他的世界仿佛崩塌了。他默默关上门，没有惊动他们，只是一个人走在街头，任由雨水打湿了脸颊。他不明白为什么最信任的两个人会同时背叛他。之后的几天，他避开了所有社交活动，直到陈浩主动找上门来，他支支吾吾地解释，说他和苏晴只是一时冲动，希望林晓能原谅他们。苏晴也发来消息，言辞恳切，但林晓只觉得讽刺。他删除了他们的联系方式，彻底切断了与他们的联系。时间一晃而过，林晓逐渐走出了阴影，开始了新的生活。他找到了一份稳定的工作，租了一间温馨的小公寓，日子过得平淡却充实。然而，命运似乎总喜欢开玩笑。某天，他在咖啡馆偶遇了苏晴。苏晴看起来憔悴了许多，眼神中带着疲惫。林晓本想装作没看见，但苏晴却主动走了过来。小小，好久不见。苏晴的声音有些颤抖。林晓冷冷地看了他一眼，没有回应。苏晴苦笑着坐下，低声说道，我知道你不想见我，但我真的想跟你道歉。这些年我过得并不好。林晓终于开口，所以呢？你现在来找我是想让我同情你吗？苏晴摇摇头，不是的，我只是失去了工作，生活一团糟，我后悔当初的所作所为。林晓没有再多说什么，起身离开了咖啡馆。但苏晴的话却在他心中留下了痕迹。几天后，他无意中从朋友那里听说了陈浩的近况，
他投资失败，欠下了一大笔债务，生活陷入了困境。朋友感叹道：“真是世事难料，当初他可是风光无限啊。”林晓沉默不语，心中却泛起了一丝复杂的情绪。回到家，林晓站在窗前，看着外面的风雪。他想起了过去的点点滴滴，那些快乐的时光，那些痛苦的回忆。他曾经恨透了陈浩和苏晴，但如今听到他们的遭遇，却并没有想象中的快意。他叹了口气，拿出手机，翻出了许久未联系的号码，犹豫再三，他还是拨通了苏晴的电话。电话那头，苏晴的声音带着惊讶和不安：“小小。”林晓深吸一口气，说道：“我们见一面吧。”苏晴沉默了一会儿，轻声回答：“好。”挂断电话后，林晓感到一种莫名的释然，或许是时候放下过去的恩怨了。他不知道这次见面会带来什么，但他明白自己不能再被过去的阴影所束缚。第二天，林晓和苏晴在一家安静的餐厅见面。苏晴看起来比上次更加憔悴，眼神中带着深深的愧疚。两人相对而坐，气氛有些尴尬。最终，苏晴打破了沉默：“小小，对不起。”林晓看着他，淡淡的说道：“过去的就让它过去吧。”苏晴的眼泪瞬间流了下来：“我真的后悔了，这些年我一直在自责。”林晓递给他一张纸巾，轻声说道：“我知道。”两人聊了很久，苏晴讲述了这些年她的经历，包括工作的挫折和生活的压力。林晓也分享了自己的生活，尽管他没有完全放下心结，但至少他愿意重新面对这段关系。分别时，苏晴紧紧抱住了他，哽咽着说道：“谢谢你愿意原谅我。”林晓回到家，心情复杂，他意识到复仇并不能带来真正的解脱，反而会让自己陷入更深的痛苦。他决定给陈浩也发一条消息，询问他的近况。陈浩很快回复，语气中带着惊讶和感激。两人约定周末见面，好好谈一谈。林晓放下手机，望着窗外的夜空，心中涌起了一丝暖意。或许这就是成长吧。林晓坐在窗边，望着外面被寒风肆虐的街道，雪花在路灯下飞舞，像是一场无声的表演。他轻轻抿了一口热茶，温暖从喉咙蔓延到全身。电视里正播放着天气预报，主持人提醒市民注意极端低温，尽量避免外出。他嘴角微微上扬，这样的天气对他来说反而是一种享受。手机屏幕突然亮起，一条消息弹了出来，是他的朋友小美发来的，内容简短却引人注目。你猜我今天在超市遇到谁了？陈浩和苏晴，他们看起来糟糕透了。林晓的手指顿了一下，心跳似乎漏了一拍。他放下茶杯，迅速回复道：“真的。”他们怎么了？小美的回复很快传来：“陈浩好像破产了，听说投资失败，欠了一屁股债。苏晴更惨，上个月公司裁员，他丢了工作，现在连房租都交不起。”林晓盯着屏幕，脑海中浮现出那两个人的脸，曾经的背叛像一根刺，深深扎在他的心里，从未真正拔除。他站起身，走到烤炉旁，翻动着肉串，油脂滴在炭火上，发出滋滋的声响，香气弥漫在整个房间。林晓深吸一口气，仿佛闻到了复仇的味道，一个念头在他心中逐渐清晰。今晚他要让他们尝尝被羞辱的滋味。他拿起手机，打开了社交媒体，翻到了陈浩和苏晴的主页。陈浩的最新动态是一张空荡荡的冰箱照片，配文是生活艰难，但还是要坚持。苏晴则发了一条求助信息，询问有没有人愿意合租，以减轻经济压力。林晓冷笑一声，关掉了页面。他回到沙发上，思绪却无法平静，过去的一幕幕在脑海中闪回，陈浩的甜言蜜语，苏晴的虚假友情，以及他们背着他偷偷约会的画面。愤怒像潮水一样涌上来，淹没了他原本平静的心情。他握紧了拳头，指甲深深陷入掌心，是时候让他们付出代价了。林晓低声自语，他决定利用这个寒冷的夜晚，让他们感受到被抛弃的滋味。他计划将他们拉进一个群聊，发一段自己享受美食的视频，看看他们饥饿又无助的反应。光是想象那个场景，他就感到一阵快意。他拿起手机，开始录制视频，镜头对准了烤炉上金黄的肉串，油花在火光中跳跃。他故意让镜头扫过自己舒适的家，温暖的灯光，还有桌上冒着热气的茶。最后，他对着镜头微微一笑，眼神中带着挑衅。视频录制完毕，他满意的点了点头。接下来，他创建了一个新的群聊，将陈浩和苏晴拉了进来。他的手指在屏幕上停顿了一下，深吸一口气，点击了发送。视频上传的进度条缓缓移动，他的心跳也随之加速。发送成功后，林晓放下手机，走到窗边，外面的雪下得更大了，街道上几乎看不到行人。他想象着陈浩和苏晴看到视频时的表情，愤怒、羞愧，或许还有一丝嫉妒。他希望他们能感受到他曾经的痛苦，哪怕只有1/10。手机震动了一下，他立刻拿起来查看，是陈浩发来的消息。林晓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他冷笑一声，回复道：
没什么，只是分享一下我的晚餐，你们想吃吗？发完这条消息，他感到一种扭曲的满足感。苏晴的回复紧随其后，林晓，我们知道错了，过去的事能不能让它过去？林晓盯着屏幕，心中的怒火再次被点燃。错了，一句轻描淡写的道歉就能抹去他们的背叛吗？他咬着嘴唇，手指飞快地打字，错。你们当初背叛我的时候，怎么没想过会有今天？发完这条消息，他将手机扔到沙发上，走到烤炉棚，肉串已经烤得恰到好处。他取下一串，咬了一口，外焦里嫩，香气四溢，但他的心情却复杂的难以形容。复仇的快感似乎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强烈，反而有一丝空虚。他回到沙发上，拿起手机，陈浩又发来一条消息，我们真的知道错了，现在的生活已经够艰难了，求你放过我们吧。林晓看着这条消息，心中的坚冰似乎有了一丝裂痕。他想起了他们曾经一起度过的快乐时光，那些笑声和拥抱仿佛就在昨天。他深吸一口气，放下了手机。窗外的雪依旧在下，寒风呼啸，但屋内的温暖却让他感到一丝孤独。复仇的计划似乎并没有带给他预期的满足，反而让他更加迷茫。他闭上眼睛，试图理清自己的思绪，也许是时候放下过去了，他轻声说道。但这个念头刚刚浮现，又被他强行压了下去。不，他不能这么轻易原谅他们，他们必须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。他拿起手机，准备再发一条嘲讽的消息，但手指却停在了键盘上。最终他放下了手机，走到窗前，雪已经覆盖了整个街道，世界仿佛被一层白色的毯子包裹。他突然意识到，仇恨就像这寒冷的天气，只会让人感到更加冰冷。或许真正的解脱不是复仇，而是放下。他转身回到烤炉旁，看着剩下的肉串和热茶，心中做出了决定。他拿起手机，在群聊中发了一条消息，外面很冷，如果你们愿意，可以过来吃点东西。发完这条消息，他感到一种前所未有的轻松。手机很快又震动起来，是陈浩的回复，真的可以吗？苏晴也发来一个感激的表情。林晓微微一笑，回复道，来了。他放下手机，开始准备更多的食物。复仇的火焰在他心中渐渐熄灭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丝温暖的希望。林晓的手指在手机屏幕上轻轻滑动，他打开了通讯录，找到了陈浩和苏晴的名字，嘴角微微上扬，眼中闪过一丝冷意。他创建了一个新的群聊，将两人拉了进来。群名简单直接，寒夜。他深吸一口气，调整了一下手机的角度，确保烤炉上的肉串和火光能够清晰地出现在画面中。按下录制键，他故意让肉串的滋滋声和油花四溅的声音被录进去，火光映照在他的脸上，显得格外温暖。视频录制完毕，他点击发送，附上了一句轻描淡写的话，想吃吗？群聊里一片寂静，林晓能想象到陈浩和苏晴看到视频时的表情。他端起热茶，轻轻抿了一口，目光落在窗外的寒风中，心中涌起一股复杂的情绪。他知道这段视频对他们来说无疑是一种讽刺，曾经风光无限的陈浩如今负债累累，而苏晴也因为意外失去了工作，两人都陷入了生活的低谷。林晓的手指在屏幕上轻轻敲击，等待着他们的回应。几分钟后，群聊里终于有了动静，陈浩发来了一条消息，林晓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苏晴紧随其后发了一个问号。林晓看着他们的回复，忍不住笑出声来。他故意没有立即回复，而是又拍了一段视频。这次他将镜头对准了桌上丰盛的食物和冒着热气的茶壶。他再次发送视频，并附言，外面很冷吧？屋里倒是挺暖和的。陈浩的回复很快传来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字里行间透着一丝愤怒和无奈。苏晴则发了一条语音，声音有些颤抖，林晓，我们之间的事已经过去了，你为什么还要这样？林晓听着苏晴的声音，心中闪过一丝快意，但随即又被一种莫名的空虚所取代。他放下手机，走到窗边，看着外面漆黑的夜色，思绪飘回了过去。他记得陈浩曾经对他许下的诺言，记得苏晴和他一起度过的快乐时光，但这一切都在他们背叛他的那一刻化为泡影。林晓握紧了拳头，指甲深深掐进掌心，疼痛让他回过神来。他走回沙发，拿起手机回复道，没什么，只是突然想起你们了。这么冷的夜晚，你们过得怎么样？陈浩的回复显得有些急躁，林晓，别玩这种把戏了，我们现在过得不好，你满意了吧？苏晴也发来消息，如果你是想看我们笑话，那你的目的达到了。林晓看着他们的消息，心中的复仇快感渐渐消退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说不出的疲惫。他原本以为看到他们落魄的样子会让他开心，但现在却感到一种莫名的失落。他再次录制了一段视频，这次他没有说话，只是静静地拍着烤炉上的肉串和屋内的温馨场景。发送之后，
他写道：我只是想问问你们要不要过来吃点东西。群聊里再次陷入沉默。林晓能感觉到他们的犹豫和挣扎，他知道饥饿和寒冷会让他们无法忽视这个邀请，但自尊心又会让他们难以接受。终于陈浩发来了一条消息：林晓，你到底想怎样？林晓回复：不想怎样，只是觉得这么冷的夜晚一个人吃饭有点无聊。苏晴过了一会儿才回复：你真的只是请我们吃饭？林晓笑了笑，打字道：不然呢？你们以为我想干什么？陈浩和苏晴再次沉默。林晓能想象到他们此刻的纠结，他放下手机，走到烤炉旁，翻动着肉串，香气弥漫在整个房间。他突然觉得复仇或许并没有想象中那么令人满足。他拿起手机又发了一条消息：如果你们不想来，那就算了。几分钟后，陈浩回复：好，我们过来。苏晴也发了一个 N 字。林晓看着他们的回复，心中涌起一股复杂的情绪。他不知道这个决定是对是错，但此刻他只想让这个寒冷的夜晚多一些温暖。他走到门口，打开了门，寒风立刻灌了进来，但他没有退缩，只是静静地等待着他们的到来。陈浩的手机屏幕亮起，他盯着林晓发来的视频，手指微微颤抖。视频中的林晓笑容灿烂，火光映照着他的脸庞，烤炉上的肉串滋滋作响，油花四溅，他的胃一阵绞痛，饥饿感如潮水般涌来。他想起自己已经2天没吃一顿像样的饭了，冰箱里只剩下半包过期的面包。愤怒和羞愧在他心中交织，他握紧拳头，指甲深深掐进掌心。他知道林晓是在嘲讽他，但他无法否认食物的诱惑。苏晴蜷缩在出租屋的角落，裹着单薄的毯子，手机屏幕的光照亮了她苍白的脸。她看着林晓的视频，眼泪无声的滑落。曾经的闺蜜如今高高在上，而她却因为一场意外失去了工作，连房租都交不起。她咬紧嘴唇，心中充满了不甘和悔恨。但烤肉的香气仿佛透过屏幕飘了过来，她的肚子发出一阵咕噜声。她闭上眼睛，试图压抑内心的渴望，却发现自己根本无法抗拒。陈浩在群聊里打了一行字，又删掉，反复几次。他想骂林晓，想质问他为什么要这样羞辱他们，但最终他只发了一句：你到底想怎样？苏晴看到陈浩的消息，也忍不住回复：林晓，我们知道自己错了，但你不必这样。林晓看着他们的回复，嘴角微微上扬，他慢条斯理地敲着手机屏幕：我只是想问问，你们想吃吗？陈浩的怒火再次被点燃，他猛地站起身，在狭小的房间里来回踱步。他想摔东西，想发泄，但最终只是无力地坐回床边。他盯着手机，手指在键盘上徘徊，饥饿感让他无法思考。他深吸一口气，终于回复：如果你是在可怜我们，那就算了。苏晴看到陈浩的回复，心里一阵刺痛。他知道他们现在有多狼狈，但自尊心让他无法低头。他咬着牙发了一句：林晓，我们不需要你的施舍。林晓看着他们的回复，轻轻叹了口气。他原本以为复仇会让他痛快，但此刻他却感到一丝空虚。他放下手机，拿起烤炉上的肉串，咬了一口，香气在口中蔓延，他却突然觉得索然无味。他望向窗外，寒风依旧呼啸，玻璃上结了一层薄薄的冰霜。他想起过去3人一起度过的时光，那些笑声和欢乐，如今却变成了尖锐的讽刺。陈浩的手机再次震动，他看了一眼，是林晓发来的新消息：我不是在施舍，我只是想和你们聊聊。苏晴也收到了同样的消息，他愣住了，他不知道林晓到底想做什么，但内心的防线开始松动。他回复：聊什么？林晓很快回复：聊聊过去，聊聊现在，或者聊聊未来。陈浩盯着屏幕，心中的愤怒渐渐被疑惑取代。他犹豫了一会儿，终于回复：好。林晓的嘴角浮现出一丝淡淡的微笑。他放下手机，走到窗前，望着漆黑的夜空。他知道复仇并不能填补他内心的空洞，或许真正的解脱是面对过去，而不是逃避。他深吸一口气，重新拿起手机，在群聊里发一条消息：如果你们愿意，可以来我家，烤肉还有很多，茶也刚泡好。陈浩和苏晴看着这条消息，同时陷入了沉默。他们不知道林晓的邀请是真心还是陷阱，但饥饿和寒冷让他们无法拒绝。陈浩终于回复：好，我们过来。苏晴也发了一个 N 字。林晓看着他们的回复，心中涌起一种复杂的情感。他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，但他决定给自己也给他们一个机会。屋外的寒风依旧凛冽，但屋内的火光却温暖如初。林晓静静地等待着，他知道这场心理的博弈才刚刚开始。林晓盯着手机屏幕，陈浩的消息像一把锋利的刀，刺进了他精心构筑的复仇计划。他的手指悬停在键盘上，一时不知该如何回应。窗外的寒风依旧呼啸，但屋内的气氛却因这条消息而变得微妙起来。他深吸一口气，试图平复内心的波动。苏晴的消息紧随其后，字里行间透露着诚恳与悔意。
林晓的脑海中闪过他们三人曾经的画面，那些欢笑与信任，如今却成了最深的伤痕。他放下手机，目光落在烤炉上滋滋作响的肉串，油花四溅的声音仿佛在嘲笑他的犹豫。他端起茶杯，热茶的温暖透过杯壁传递到掌心，却无法驱散他心中的寒意。复仇的快感在这一刻变得模糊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复杂的情绪。他问自己，究竟想要什么？是让他们痛苦，还是让自己解脱？手机再次震动，陈浩发来一张照片，是他和苏晴站在寒风中的背影，衣衫单薄，显得格外凄凉。林晓的心猛地一缩，曾经的恨意似乎被这张照片冲淡了几分。他咬了咬嘴唇，手指在屏幕上轻轻滑动。回复到在哪里？陈浩很快回复，语气中带着一丝希望，就在你家楼下，我们真的知道错了。林晓走到窗前，拉开窗帘的一角，果然看到两人站在路灯下瑟瑟发抖的身影，他的心再次动摇。复仇的计划在这一刻显得如此苍白。苏晴又发来一条消息，小小，我们不该那样对你，如果可以，我们想当面道歉。林晓的眼泪在眼眶中打转，他用力眨了眨眼，不让他们落下。过去的背叛像一根刺，始终扎在他的心里，但此刻他突然感到一种疲惫，恨意似乎并没有带给他真正的解脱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做出了决定，手指在屏幕上快速敲打，上来吧，门没锁。发送后，他放下手机，走向门口，轻轻推开了门。寒风夹杂着雪花灌进来，但他没有退缩，只是静静地等待着。片刻后，陈浩和苏晴出现在门口，他们的脸上写满了愧疚与不安。林晓侧身让开，示意他们进来。三人相对无言，空气中弥漫着尴尬与紧张。最终，陈浩低声说道：“谢谢你，小小。”林晓没有回应，只是转身走向烤炉，拿起一串烤好的肉串递给他们：“先吃点东西吧。”眼泪终于落了下来。对不起，我们真的知道错了。林晓看着他们狼吞虎咽的样子，心中的坚冰似乎开始融化。他倒了2杯热茶，递给他们：“慢点吃，别噎着。”陈浩抬起头，眼中满是感激：“小小，我们愿意弥补一切，只要你给我们机会。”林晓沉默了一会儿，终于轻声说道：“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。”这句话像一把钥匙，打开了三人之间长久以来的心结。屋外的寒风依旧，但屋内的温度却因这句话而逐渐升高。苏晴擦了擦眼泪，露出一个真诚的微笑：“谢谢你，小小。”林晓点点头，嘴角微微上扬：“吃完再说吧。”三人围坐在烤炉旁，食物的香气和热茶的温暖驱散了寒意，也驱散了彼此心中的隔阂。这一刻，林晓意识到，复仇或许能带来一时的快感，但真正的解脱却是放下仇恨，重新开始。他看着陈浩和苏晴，心中涌起一种久违的平静。或许这就是他一直想要的答案。林晓站在门前，手指轻轻搭在门把手上，犹豫了片刻。窗外的寒风依旧呼啸，但他的心却不再冰冷。他深吸一口气，缓缓推开了门。陈浩和苏晴站在门外，脸色苍白，眼神中充满了愧疚和期待。他们的衣服单薄，显然已经被寒冷折磨得够呛。林晓侧身让出一条路，轻声说道：“进来吧。”两人小心翼翼地走进屋内，温暖的空气瞬间包围了他们。烤炉上的肉串还在滋滋作响，香气弥漫在整个房间。林晓指了指沙发，示意他们坐下。他转身去厨房，倒了2杯热茶，递给他们。陈浩接过茶杯，手指微微颤抖，低声说道：“谢谢。”苏晴也点了点头，眼中闪烁着泪光。三人沉默地围坐在烤炉旁，只有肉串的油花偶尔溅起的声音打破了宁静。林晓看着他们，心中的怒火渐渐平息。他拿起一串烤好的肉，递给苏晴：“吃吧。”他说道：“趁热。”苏晴接过肉串，咬了一口，眼泪终于忍不住滑落。“对不起。”林晓他哽咽着说道：“我们真的知道错了。”陈浩低下头，声音沙哑：“当初是我们太自私，伤害了你，现在落到这个地步，也是咎由自取。”林晓摇了摇头，叹了口气：“过去的事就让它过去吧。”他拿起另一串肉递给陈浩：“你也吃点，暖暖身子。”烤炉的火光映照在三人的脸上，温暖而柔和。陈浩咬了一口肉串，突然笑了起来：“还记得我们以前一起烧烤的时候吗？”他说道：“你总是烤得最好吃。”林晓微微一笑，点了点头：“是啊，那时候我们还经常为了谁烤的肉更好吃而争论。”苏晴擦了擦眼泪，也露出了笑容：“那时候真的很开心。”他轻声说道：“可惜后来一切都变了。”林晓看着他们，心中的芥蒂似乎正在一点点融化。“或许我们可以重新开始。”他说道，“不是作为恋人或者闺蜜，而是作为朋友。”陈浩和苏晴对视一眼，同时点了点头：“我们愿意。”陈浩说道：“只要你愿意给我们这个机会。”林晓端起茶杯，轻轻抿了一口：“那就试试看吧。”他说道，
毕竟人生还很长。屋外的寒风依旧肆虐，但屋内的气氛却越来越融洽。三人聊起了过去的趣事，也谈到了现在的困境。陈浩坦诚了自己的投资失败，苏晴也讲述了失去工作的无奈。林晓静静地听着，偶尔给出一些建议。他发现自己竟然不再恨他们，反而有些同情。时间一点点过去，烤炉上的肉串渐渐减少。林晓站起身，又去厨房拿了一些食材。再来点吧，他说道，今晚就好好吃一顿。陈浩和苏晴连忙站起来帮忙，三人一起忙碌着，仿佛回到了从前。当最后一串肉烤好时，林晓举起茶杯，为了新的开始，他说道。陈浩和苏晴也举起杯子，轻轻碰在一起。为了新的开始，他们异口同声地说道。夜深了，寒风依旧在窗外呼啸，但屋内的温暖却让人忘记了外面的冰冷。林晓看着陈浩和苏晴，心中充满了平静。或许复仇并不能带来真正的快乐，而宽容和和解才是救赎的开始。他微微一笑，轻声说道，今晚就住在这里吧，外面太冷了。陈浩和苏晴感激地点了点头。三人收拾好烤炉，各自找了一个舒适的地方休息。林晓躺在沙发上，望着天花板，心中前所未有的轻松。他知道明天醒来一切都会不一样啊。窗外的风声渐渐变小，仿佛也在为他们的和解而安静下来。屋内的温暖依旧，三人的呼吸声轻轻交织在一起，预示着一段新的关系的开始。林晓闭上眼睛，嘴角带着一丝微笑，慢慢进入了梦乡。